他说："这个农村生活似乎比城市生活更优越，be superior to。是这个可以用它。要倒过来呢，我们说 superior 的反义词 inferior。咱们能不能说好像城市生活不如农村生活？是不是可以说 town life is somehow inferior to country life，be inferior to？把它倒过来就行了。农村生活，城市生活好像不如农村生活，比它更差劲儿。be inferior to superior 的反义词可以。"或者我们说农村生活优于城市生活，优于超过它还好多。比如说比较简单一个搭配叫 "Country life somehow beats town life"。这个 "beat" 本来表示击败、打败的意思，但派生意比它更好嘛，打败了它。农村生活好像击败城市生活，也是比城市生活好，或者与城市生活相比有优势。这么说也行 ，"Country life somehow has an advantage over town life." Have an advantage over something. 注意后面介词加 over， 跟什么相比有优势，也是比它强。用这搭配也行。记住叫 have an advantage over something。农村生活好像优于城市生活，这个表达都行。这还是我们 paraphrase 诠释文章方法，让咱们写作更灵活、更有变化。好，这个 be super to 要比城市生活要好。我们再背一下这句话，甚至是他依然有这么一个错觉。好像农村生活比城市生活更优越，咱们来背一下该怎么说。那 ，Even he still lives under the illusion that 农村生活 country life is somehow superior to town life。好，再快一点啊 ！Even he still lives under the illusion that country life is somehow superior to town life。类似的说个句子，甚至连他都依然有一种错觉。好像美国生活就比中国生活更优越，就住了在美国住两年跑回来的家伙，那咱们背一遍吧，特别好写。Even he still lives under the illusion that 美国生活 American life is somehow superior to Chinese life。咱们再回顾，都是讲过的搭配，对吧？Even he lives, still lives under the illusion that American life is somehow superior to Chinese life. 似乎比中国生活更优越。好，这句话我们看到这儿。好，我们接着看下一句。下一句话说 He is forever talking about the friendly people, the clean atmosphere, the closeness to nature, and a gentle pace of living. 他总是不停地谈论什么友好的人干净的空气和大自然的亲近，还有悠闲的生活步调、生活节奏。这个 be forever doing something 是复习，这个表示老是做某事，而且有贬义味道，说明令人烦的总做某事。这个人就是总是不停地说农村好，那你为什么不办个非转农户口住农村去呢？为什么在城里呢？住在城里边享受城市美好，却说农村不好，总是这么说，作者讨厌他。这表现了作者这个感情倾向。这个搭配的同义词就是我们第二课早就说过的 be always doing something， 老是做某事，勾起了我们久远以前的回忆了。咱们再复习一下，在第二课里面是不是有这么一句话？第二课的第一句话 ，Our vicar is always raising money for one cause or another。我们的牧师总是为了各种各样的理由来筹款。今天要钱，明天又来去要钱了。这 be always doing 跟 be forever doing 是类似的啊。再复习还可以用 be constantly doing something。Be continually doing something 也有类似的含义，就是老做某事，令人烦的总做某事。咱们回顾在第二课都讲过，甚至可以用 keep doing something 或 keep on doing something， 老是做某事，令人讨厌。Why do you keep on making the same mistakes？ 为什么你老犯相同错误呢？总是频繁在做，讨厌。甚至还可以搭配叫 do something all the time， 老是做某事，总做某事很烦 ，all the time 可以重读一下。令人烦的总做某事可以，这是复习。回到其中，他老是谈论那些友好的人 ，friendly people，clean atmosphere 干净的空气。这个 atmosphere 在这就是 air， 它既可以表示地球的大气层，这个大圆圈就包住地球的大气层，也能表示空气 air， 这里当然是空气的意思。The close 离得很近的意思，名词 closeness 就和大自然的亲近，青山绿水嘛，生活在青山绿水环抱之中。还有呢。The gentle pace of living. Gentle 是悠闲的，不着急的，慢慢来的。Pace 本来表示脚步，咱们讲过，派生意叫节奏、步调。在13课，
我们讲过这个词，那就悠闲的生活步调，生活节奏，农村嘛，生活又不赶着上班，不着急。好，咱们看能不能把这句话来复述一遍。他老是在不能谈论友好的人的干净的空气呀，这个和大自然的亲近，还有悠闲的生活步调。咱们来复述一遍啊，试试看。他总是 he's forever talking about the friendly people， 干净的空气 the clean atmosphere， 和大自然亲近的 the closeness to nature， 还有悠闲的生活步调 and the gentle pace of living。好，咱们类似呢也造个句子。他总是不停地谈论那些友好的人民呐、干净的空气呀、蔚蓝的天空啊和廉价的商品，就还是谈美国好呗。美国确实买东西比中国，它奢侈品质比中国要便宜啊。这个前面是一样的，蔚蓝的，咱们有个书面也叫 azure， 就蔚蓝色的，专门指天空了，蔚蓝色的。廉价的商品可以用 commodity 这个词，复数就 commodities 就好了啊。我们看该怎么说，他总是，咱们带入进去复习一下 ，he is。Forever talking about the friendly people, the clean atmosphere, the azure sky, and the cheap commodities. 注意 ，commodity 可数名词，它一般用复数比较常见。Cheap 是廉价的呗。我们再回顾一下 ，He is forever talking about the friendly people, the clean atmosphere.The azure sky and the cheap, commodities. 这说明咱们写这句话人是不同意这种看法。你觉得是美国这么好，为什么你不办移民到美国去呢？美国不好的地方你没有看到，老是在不停的谈论这个东西。好，后面进一步来说这个人的观点，他还怎么样呢？Nothing can be compared. He maintains with the first cockerel, the twittering of birds at dawn.The sight of the rising sun glinting on trees and pastures. 他坚持说呀，那没有任何东西能够与这些东西相比较了。与什么相比较呢？低声鸡啼，嘎嘎嘎，天亮了。还有呢，清晨的时候，鸟儿叽叽喳喳的叫声。还有呢，初升的太阳在树梢和牧场、农场上闪烁，这幅美景是无以伦比的。Nothing can be compared. He maintained 就是他坚持认为了。那么 nothing can be compared 来自于搭配 compare A with B 或者 compare A to B 把 A 和 B 相比较、加 with 加 to 呢都可以、本文中 with 也能换成 to 是一样的、I hate the way you always compared me with your ex-boyfriend 我非常讨厌你老是把我呢跟你的前男友相比对比做比较我非常讨厌这么一个、就是你总做这个事这么一个方式、compare A with B 或 to B 可以这么说、本文中用被动直接把它背下来表示某个东西最棒。这大概背下来了。这 nothing can be compared with something, 表示这个东西是最棒的。如果这个人最好呢 ,no one 或 nobody can be compared with 就好了。只是我会用 nothing。没有任何东西与它相比表示这个东西最棒最好表达最高级的含义却不一定写出最高级。咱们看一个简单例子。泰山日出的美景是无以伦比的。没有任何东西能够与它相比较。Nothing can be compared with 泰山日出怎么说呢？咱们看一看在下一行，就在这一句话的下一行后面，是不是有一个在这个下一行 The sight 就这句话末尾了 The sight of the rising sun glinting on the trees and pastures 初升的太阳在树梢和牧场上闪烁的这个美景泰山日出的这个美景，把后面那个树梢和牧场换成泰山就好，泰山叫 Mount Tai 就好了。咱们看看怎么说。Nothing can be compared with the sight 这个情景什么情景 ？Of the rising 升起的太阳 ，sun glinting 闪烁 on Mount Tai。Yeah!真美丽蹦出两只熊来、Nothing can be compared with the sight of the rising sun glinting on Mount Tai 这幅美景是无以伦比的特别漂亮好我们再回到这个文章里面来他说呢与这个东西简直无以伦比就没办法与它相比较了 Compare A with B 表示与什么什么相比较有这个搭配、但我们顺便可以记住一个特别常见的非谓动词与什么什么相比
直接非谓语做状语叫 compared to 或 compared with， 叫与什么相比较，直接在句中当状语来用。咱们看个简单例子。Compared to my small flat, Bill's house seemed like a palace. 与我的这个小公寓相比啊，比尔的这个房子看似像宫殿一样。这个 house 一般是独栋的别墅这个东西。Compared to 与什么相比较，在这儿是个比较状语，直接用非谓动词当状语来用是可以的。也可以把它变成 in contrast to 或者 in contrast with 或者 by contrast to 或者 by contrast with 都行，也是与什么相比较，介词短语做状语，含义是类似的。前面 in 和 by 都行，后面 to with 用哪个都行，都可以啊。随便看一个例子。In contrast to the hot days, the nights are bitterly cold. 与这些比较热的白天相比，这里的夜晚呢却冷得厉害。Bitterly cold 就冷的剧烈的冷。这个 day 可以表示一天，但如果跟 night 并列出现的话，它就得翻译成白天了。在这儿呢，后面有 night， 前面的 day 是白天啊。与那些非常热的白天相比，这晚上冷得厉害，就这个地方温差特别大。像澳大利亚墨尔本这个地方可能就是温差比较大，白天热，晚上呢是比较凉的。好，还有一个与什么相比较，就用 compare 的名词形式也行， compare 名词 comparison。同样，前面可以用 in 或 by， 后面加 to 或 with 都可以，只不过把那 contrast 换成名词 comparison， 与什么什么相比较。看个简单例子 ，People who do manual work often receive far more money in comparison with people who work in offices。这我们把第四课的句子做了一个改变，来。那么做体力工作人经常的收入多得多，比什么呢？与这些坐办公室的人相比，往往收入多得多。跟什么相比 ？In comparison with 或 in comparison to， 这个 in 也能换成 by 都可以。好，这是表示与什么相比这个相关的表达。好，回到句中，他说与第一声鸡啼 the first cockcrow， 来，还有 the twittering of birds at dawn， 在拂晓的时候鸟儿在鸣叫。这个 dawn 表示鱼肚白蒙蒙亮的时候。这个时间比较短，所以叫 at， 但上午呢时间比较长叫 in the morning， 但 at dawn 不要说 in dawn。 好，看完这几个与比较相关的这个搭配之后，我们再回到这个句中。好，我们再回到句子里面来啊。这个后面又说了什么是无与伦比的呢？与那第一声鸡啼 the first cockcrow 无与伦比。还有什么呢？ the twittering of birds at dawn， twitter 怎么讲了，这鸟儿叽叽喳喳的叫，这 twitter 我们说一般不是什么好鸟了，好鸟都被抓到城里边了，都是麻雀，对吧？再叫 at dawn， 在黎明，在拂晓，在鱼肚白的时候，这个 dawn 是表示黎明破晓的时候，这个时间比较短，短的时间一般加介词 at， 如果比较长的一般可以加 in， 在上午叫 in the morning， 但在破晓叫 at dawn， 可以这么来说啊。这个我们再大声读一下这词 dawn， dawn 叫破晓时分。它有好多类似表达，比如说我们也可以用 at the break of dawn 或 at the crack of dawn 是类似的，而且更强的破晓了。 break 是打碎了， crack 是裂开了，就好像太阳光把黑暗的夜幕给撕开一样，非常形象。还有呢 at sunrise 或 at daybreak 都可以表示日出时分，拂晓时分都行。我们大声读一下 at sunrise at daybreak 都可以表示在破晓时分啊。那如果是日暮里，在黄昏的时候，刚好是跟它相反了。那么有个完美反义词叫做，我们先读一下这个黄昏这个词 ，dusk， dusk。但注意，这个不要跟灰尘搞混了，灰尘是 dust， 在这用 dusk， 它跟这个 dawn 是完美反义词。at dusk 在日落时分，或者用后面那个 sunset 日落也行，也跟 at 搭配。我们分别读一下这个黄昏时分 ，at dusk， at sunset。这是我们看到，这是在黄昏时分啊。同样还有个搭配叫 from dawn to dusk， 这是押韵的 ，dawn 和 dusk 是押韵的固定搭配，翻译成从早到晚，一天到晚都忙活某事，对吧 ？From dawn to dusk， 从黎明到黄昏，就从早到晚，可以用这个用法啊。好，再回到文章中，还有与什么相比呢 ？The sight of the rising sun glinting on the trees and pastures， 刚才讲了 ，sight 是情景，所以这个情景是什么情景？The rising sun 出生的太阳 ，glinting glinting 后殖女修饰这个太阳了，这是闪烁在哪儿呢？在树梢和牧场上闪烁 ，glint 是很多碎碎的亮点，在树梢出生太阳射过来，你发现是亮点，因为树叶把这光线打散了。而牧场在这很多草丛中的阳光是很多亮点的，用 glint 这个词是非常贴切的。
哎，这个人说完之后，作者说我不同意，为什么呢？作者说你净说农村好的地方，那不好的地方你没说呀、哎？注意下一句话，作者说 "This idyllic pastoral scene is only part of the picture"，作者说这种田园诗一般的美丽的农村的这个风光，只不过是这幅图景的一部分而已。你谈到好的那一面，翻过来坏的一面你没说。这个 idyllic 老师说了也能读成 idyllic，它表示田园诗一般的优美、令人愉悦的，这是个褒义词。包括后面这个 pastoral，它也表示农村的、乡下的，但这个词也是褒义词。如果农村的用 rural，rural 这个词是个中性词，就农村的 rural areas 就农村地区。但这个 pastoral 这个词有褒义词的味道，它强调美丽的、田园的。作那个刚才那个人描述当时美丽的情景了，但作者说只不过是这幅图景的一部分，part of。为什么没用 a part of 呢？这是我们第35课知识的复习。35课说过一次，咱看大家记住没有啊？要反复的复习。当 part of 之前没有形容词修饰的时候，一般来说啊，咱们可以不加不定冠词 a， 也但有形容词修饰时得加上那个 a 什么什么的一部分。本文中没有形容词修饰，直接用 part of 就好了，当做不可数名词来用。你看本文中说 this idyllic pastoral scene is only part of the picture， 那 part 单独来使用，它直接在前面就不用加 a 了。那么再比如说我们在第35课就是162页第三到第四行。162页第三到第四35课里边。Justice is part of the complex machinery of the law。正义是这个复杂的法律体系或法律机器的一部分。这个 machinery 可以表示某个机制某个体系啊这么一个。Part of 也是前面没形容词这第一个也是没形容词，因为前面 only 是副词嘛，它修饰前面的 is is only 仅仅是嘛，修饰 only part of 没形容词修饰，直接用 part of 不用 a part of 了。但注意，如果形容词限定这个 part， 那没辙了，我们得叫 a。 最后再看一个例子，咱们见过35课见过 memory loss is a normal part of the aging process， aging process 就老化的过程，老化的过程。那么记忆力的丧失是一个老化的过程中一个非常正常的一个部分，非常这个很普通的一部分。人老了之后记性会下降，这是这个很正常，大脑萎缩了，慢慢步入年轻人记性好了。这告诉我们学英语一定要趁年轻啊，老了之后就记不住了。那李老师为什么还记得住呢？李老师不干别的，天天弄英语这东西，重复就记住了啊。所以呢，学英语要趁早。有人说10岁学艺是铁上钻牙，20岁学艺是木头钻牙，30岁以后学艺就水上钻牙，钻得越来越容易，理解能力快了，但记忆力不持久了。铁上钻牙钻着费劲，但一生都忘不了；木头钻牙钻着容易一些，但是木头容易糟；水上钻牙一钻，马上就会了，但马上又平了就忘了。所以学英语趁早啊，越早越好，真是童子功啊。好，本文中这个 part of 前面没有形容词修饰，直接用 part of 不用 a 了就好了。作者进一步说，那你没有说那些不好的地方啊？他说。My friend fails to mention the long and friendless winter evenings in front of the TV, virtually the only form of entertainment. 农村娱乐形式少，这个你没说呀。这个我们还是先看看这个语法成分的分析。这个整个破折号前面的都可以看到一个句子的主干结构。我的朋友没有提到这个东西 ，fail to 就是未能做某事，未能提到。什么呢？后面整个一个长长的宾语是，在那些漫长的而寂寞的冬夜 ，friendless 表示没有朋友的寂寞孤寂的这个冬夜在哪儿呢？坐在电视机前面，在电视机前面这个冬夜，而且这个电视机的 TV 后面破折号后面的黄颜色的是做前面的 TV 的同位语，这个电视是什么呢？电视机几乎是唯一的娱乐方式了。就农村人到了晚上，他并不像城里可以到，酒吧里去喝酒，我们去 K 歌，去跳舞，去跟朋友到一些好吃的餐厅的聚会。农村这个娱乐形式少，只能在家里孤单的看电视。这个东西你没有说，这 fail to mention 就未能提到。这个句子比较简单啊，我们看能不能复述一下。我的朋友未能提到，那些漫长寂寞的冬夜，在电视机前度过冬夜。而这几乎是 virtually 就是 almost 了，几乎是 the only form of entertainment 唯一类型的这个娱乐形式。这个 form 我们在前面已经说过，
这个 form 在四十克，Who's Who 里面讲 form 就是 type 或 kind， 唯一性娱乐。咱们要忘记的话，可以看一眼屏幕啊，最好不看屏幕，再复述一遍。My friend fails to mention the long and friendless winter evenings in front of the TV, virtually the only form of entertainment.